今天其实是我们陈时中指挥官那个解除隔离治疗的首日，不过他因为就是说今天有自己自行做的这个快筛，仍然是阳性2条线他今天是采取这个居家办公，避免出入这个公共的场合影响到各位媒体朋友，他是采取比较高规的方式今天就不出席我们的记者会，是部长目前只剩下一点点轻微的咳嗽看起来元气精神都不错。部长他是本身比较谨慎，在这个记者会还是有很多的记者朋友在现场另外在公开的场合里头，还是难免说会可能有一些无法避免的一些近距离的接触，所以他就选择今天不出席这个公开的活动。今天其实是我们陈时中指挥官那个解除隔离治疗的首日，不过他因为就是说今天有自己自行做的这个快筛仍然是阳性2条线那而且他还有一点点轻微的咳嗽的症状所以目前他今天是采取这个居家办公跟尽量采取用视讯的方式开会等等这些来进行今天的工作，那避免出入这个公共的场合那也会免影响到各位媒体朋友以及与会的这个其他的这个受访的长官所以他是采取比较高规的方式今天就不出席我们的记者会罗副你好，民事2个问题请教，有关部长的问题因为大家都关心部长他这个68岁装心脏支架50年的烟龄超过了，那这些都是医师说的所谓危险因子，所以他今天是没有办法这个顺利的，就是100%解隔，那是不是有症状延续的？是不是跟医师说的这些危险因子有关系？那我们想问说，因为部长今天是自己快筛。快筛还是2条线。那我们想问，以后有主管机关或是有公司行号以此要求员工，你复工你也要快筛，即使7天也是一样，那该怎么办呢？谢谢。好，一开始有解释过，就是说，其实部长目前只剩下一点点轻微的咳嗽其他的症状是都已经消除了。那过去这几天，事实上他也都有跟我们用视讯的方式在开会那其实看起来元气精神都不错，那也没有常常在这个视讯当中听到他在咳嗽的一些情形所以我想，当然说他有一些这个本身的过去的病史或手术这些是需要这个服用抗病毒药物的这个重症高风险因子，那他也依照医嘱已经有服用这个莫纳皮拉韦5天所以应该是已经有效的降低了这个后续产生更严重病症的这样的一个风险那所以快筛阳性大概只是代表就是说少部分的民众在确诊的第7天还是有可能会用快筛验到有一些残余的病毒量。不过一般来讲，我们先前有举过这个国外的研究是像新加坡是确诊5天以上就已经培养不出活的病毒。那在其他国家的研究有显示说在7天以上还会验出这个活病毒的几率是小于10%，平均起来大概5%所以这个我们才会在7天之后再加上另外一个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就是为了要防范这种少数的这种还带有一点传染力的情形但是单一的一个快筛阳性，事实上无法去区分说这是活病毒还是死病毒，它可能大部分的情形都是代表就是病毒的尸体或病毒的残骸，但是还能够被检测到所以我想第一个是说部长他是本身比较谨慎，他想说就是因为在这个记者会还是有很多的记者朋友在现场另外在公开的场合里头还是难免说会可能有一些无法避免的一些近距离的接触比如说媒体朋友可能不清楚就跑过来读访或想要近距离的来询问一些问题所以他就选择今天不出席这个公开的活动或公共的场合那这个我想是属于比较是自我要求的这个部分，并不是在我们这个解隔离条件跟自主健康管理规范里头所要求的，所以也希望说企业不需要拿这样的一个特例来作为通案的一个适用我想我们的规定就是说满7天之后不需要做快筛那如果说快筛阳或快筛阴并不影响后续进入7天自主健康管理期间的一些管理措施所以还是可以外出，还是可以回去工作因为我们已经认定说7天以上是不具有这个传染力的一个情形当然个人的部分如果要做额外自我的要求的话那在不违反这个规定的情形之下是都可以被接受的。